今天我遇到了有史以来最让我觉得不可思议的事情，就是我喜欢上网，我喜欢交友，有人想约我见面，结果呢，我见了他，不到五秒钟，他掉头就走，灰溜溜的走掉，超讨厌。什么人呢？没见过。Excuse me。Oh no no, she can't. Mayonnaise. Huh? Mayonnaise. Mayo. Mayonnaise. Mm-hmm. Oh. 我喜欢来这一家日本餐厅吃饭，它的名字叫李记炸，在拉斯维加斯唯一一家。对，开了15年了，至少超过15年。具体的我忘记问了，自己上网 Google 吧。最喜欢吃他们的串烧，嗯，这个是牛舌，很好吃，每次来都要点，对，必点，牛舌是必点，超好吃的。我喜欢吃 mayo， 早知道就不按这个头，好吃。Thank you. How can you try it? Thank you.还有这个 Jalapeno 牛排丸子，听说很好吃，没吃过，第一次吃，赶紧